小朋友最容易染上伤风咳嗽了。记得小时候，每一次的伤风咳嗽，爸爸妈妈可着急的，他们的第一反应就是迫不及待的把我送去诊所。送到诊所，医生最后的就是给我一杯的咳嗽药水，还有抗生素，而且吩咐抗生素一定要喝完。是的，感冒仿佛很快就好了，不过你一样是可以发现，下一次的咳嗽总比这一次来得严重。那是因为我自身的免疫系统已经下降了，每一次都得靠药物了。其实，小孩儿的咳嗽是一种征兆，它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机能，告诉我们他的上呼吸道已经受到感染并发炎了，需要采取一些措施，但并不一定要每一次都送去医院。上呼吸道的感染和发炎，最开始的征兆就是干咳，干咳也就是咳嗽的时候没有痰。这次为你带来天然的咳嗽露，治干咳的咳嗽露。我们所需要的材料很简单，那就是蜂蜜，还有柠檬汁。针对3到10岁的小孩，我们需要的是1/2杯的蜂蜜，1/2杯的柠檬汁，把它放在一起搅拌均匀，每天喝3次，每次2茶匙。针对10岁以上的小孩或者是成人，我们需要的是1/3杯的蜂蜜，还有2/3杯的柠檬汁。一样的是把它放在一起，搅拌均匀。如果你想使它的效果更加的强，那么你可以加进去1半剁碎了的蒜米。蒜米是天然的抗生素。如果你的喉咙已经很痛了，那么你可以加进去1滴的白素油，当然也可以加进去少许的辣椒粉。辣椒粉能够更好的使我们血液循环。柠檬是世界上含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，它富含着维生素 C， 含有钙、磷、铁、维生素 B1、B2 等等，对人体十分有益。维生素 C 能够维持组织和细胞间质的生成，并能够保持其正常的生理机能。关键的是，柠檬它有抗菌消炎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250毫升的天然咳嗽露，治干咳的咳嗽露，够你喝3天。3天后的你定然安然无恙。